即时新闻综合报道。中国海航集团有意入股德国保险业巨头安联 Allianz ALVG 第一，但据报道已经遭到安联高层的回绝。南德日报 Süddeutsche 路透报道，海航是在数周前接触安联管理层，提及收购股权成为股东或是多数股东，但遭到拒绝。不过海航及安联都不评论此事。据报道，安联的股东中已有中国主权财富基金集中投公司拥有 3% 股权，且海航之前已经成为德意志银行 DBKGN第一的最大直接股东，更让德国政府不想要海航再进一步入股安联。